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新上田。在滚滚的红尘俗世当中，我是一名普普通通的中年油腻男。我曾经在香港从事家庭旅馆的行业，没错，就是你们所熟悉的包租公。现在，我想借用互联网和你一起来帮助那些受到病痛折磨的人们。曾经，我是一个对生活无所追求，对社会无所贡献，时刻想着躺平的男人。然而，有一件事情却彻底的改变了我。那是一年炎热的夏天，我带着6岁的儿子在布吉海关的公交站台上等待着公交车。这时，有一个母亲带着2个孩子，显得格外的显眼。这个母亲30多岁，皮肤黝黑，大热天却穿着长袖长裤。她一手拉着一个4岁左右的小女孩，另一只手提着一个沾满灰尘的旅行包，背上还背着一个用背带勒住的1岁左右的小男孩。这个母亲的眼光呆滞，看上去似乎有点精神不太正常。她带着小孩越走越靠近马路的中间，小汽车、中巴车、大货车从3条脆弱的生命旁边飞驰而过。4岁左右的小女孩，她似乎已经懂事了，她意识到了危险。这时，她用稚嫩的小手拉着母亲的衣角，尝试着引导母亲走到人行道上去。周围也有好心的路人劝他们不要走在大马路上。我6岁的儿子似乎也意识到这母子3人的不对劲，他问我：“爸爸，他们为什么会走在马路上？为什么会没有人帮助他们？”帮助他们，我也想帮助他们，可是现在的我经济情况不允许，我已经多年失业，社保停交，连小孩子的学费也是东拼西凑才能勉强凑齐。于是我只好眼睁睁地看着这母子3人在茫茫人海之中消失。这一幕一直在我的脑海之中挥之不去。目光呆滞的母亲，1岁左右懵懂无知的小男孩，最令人觉得可怜的就是4岁左右的小女孩，她的目光不时向路人投出哀求的信号，可是遇到的却是无情与冷漠。于是我发誓，我要变强，我要强大到有能力去帮助那些正处在于困难之中的人。我突然想起，我曾经是一名美术设计师，我可以通过互联网在网店帮人们设计各种各样的创意。于是说干就干的我，很快网店就开张了。不久，因为讲英语的英国客人通过网店联系到我，他邀请我加入他们在香港做的家庭旅馆业务。所谓家庭旅馆业务，就是把自己家里多余的房间拿出来出租给那些从国外过来香港旅游的人士居住，从而获得一定的经济报酬。于是我很快就进入了家庭旅馆这个行业。随着业务量的增加，与我合作的人也越来越多，其中有一位是带着3个年幼的小女儿的林姐。我第一次见到林姐的时候，她正带着她的小女儿和她的丈夫在旅馆里面搞卫生。她人生得挺漂亮，老公长得也挺帅气，可是这样也抵挡不了生活的压力，他们的日子过得紧巴巴的。
时间一年一年的过去，在家庭旅馆的经营下，林姐一家的经济情况也慢慢的好转。就在上个月，林姐告诉我，她在香港新开了一家药房，再次成为了老板娘，这是一个比较令人欣慰的消息，这也是后话。然而2020年新冠疫情爆发，人们戴上口罩不敢出门，街市食肆冷冷清清，酒楼、宾馆、旅馆一家接一家的倒闭，林姐的家庭旅馆也不能幸免以难，于是我又失业了。一失业就是整整的3年时间，在这3年时间，我用锻炼来强壮自己的身体，用学习来提升自己的大脑，用修炼来提升自己的心性。在这期间，我也听到许多令人沮丧的消息。有一次，我突然接到林姐的电话，林姐告诉我，在老家的父亲因为和好朋友一起喝酒，可能是饮酒过量导致胃出血，家里存款还有医院血库里的库存都在告急。于是我二话不说，带上林姐开车5-6个小时来到林姐的老家，找到林姐父亲所在医院的病房，打开病房门，看到林姐的母亲双手摸着林姐父亲的正在打针的手，嘴里用闽南语不停地说，吃酒不是好朋友，喝茶才是好朋友。又有一次，我陪一位朋友去医院看望他在医院洗肾的妹夫，我们打开房门，看到他的妹夫虚弱的半躺在床上，身体比较肥胖，40来岁，跟我们讲话时露出一口可乐牙。在一旁照顾他的是他的老母亲，他的老母亲在他的背包里面搜出一瓶某乐饮料，他老母亲喃喃自语地说，你今天这个坏身体就是这个饮料引起的。话没说完，就把这瓶饮料重重地丢进了垃圾桶。到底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遭受糖水和酒精的危害呢？佛陀说，一切众生在过去以及未来都曾经做过我们的父母，这句话让人深思。如果你相信这一句话，那么你就有责任去帮助这些人去解脱他们的痛苦，让他们远离病魔的折磨。大量的研究资料表明，过量摄入糖水、酒精会对身体造成不可逆转的损害。这些病人，他们的医生都曾经告诫过他们尽量少饮用，可是他们难以抵挡口腹之欲，以致病入膏肓，最终命丧黄泉。有一次，我在整理孩子的旧书本时，发现一本书叫做《神农百草》，书上写着《神农日尝百草，欲72毒，得荼解之》。这里的荼就是茶。于是我明白了，如果那些过量饮用糖水和酒精的人，他们爱喝茶，多喝茶，那么就会远离酒精和糖水的侵害。于是我明白了，我这个中年油腻男接下来应该怎么样去帮助这些人呢？茶的好处有很多，它能降压、提神、强心。让我体会最明显的就是它的解油腻的作用。我们吃了比较油腻的食物之后，我们的肚子会感到不舒服，因为油腻的食物在胃里面是比较难消化的，
这时候如果你喝一些茶水，你的肚子很快就觉得舒服了很多，因为茶水帮助我们解除油腻。我想让更多的朋友爱上喝茶，远离糖水的侵害，是我这个中年油腻男最应该去做的事情了。至于结果会怎么样，我能帮助到那些沉迷于酒精和糖水的朋友们吗？这个结果需要看你和我。如果你怀着一颗慈悲的心，你相信佛陀所说的一切众生都曾经做过我们的父母，那么你就责无旁贷，应该去帮助这些受病痛折磨的人。如果你是茶叶的生产者，那么拿出你们家的好茶和大家一起分享，让大家爱上喝茶。如果你是酒精糖水的受害者，那么振作起来，多喝茶，爱喝茶，远离糖水和酒精，那么你的身体就会慢慢的好起来。如果你是普通观众，那么为了你的孩子、家人、朋友，就把这一条视频传播出去，让他们知道糖水、酒精的危害，让他们都爱上喝茶。最后，我想用郑广贤文的一句话来鼓舞在红尘之中的你和我：但行好事，莫问前程。